哪里啊？我他妈在你脚下的。咦，他妈的！大哥，我不敢了，大哥。我买了一个加榴莲仿真的娃娃，我准备拿它逗钢嫂。媳妇儿，给你买的大榴莲，接了，接了都。哎呦我的个妈呀！接了，接了！嫂子吐一半，老白，好好。哎呀，媳妇，开门。不好啦，不忙吧？开门吧，媳妇。不够。都拿来。怎么办吧？抢嘴吧。咦，他妈了个逼！Thank you。皇冠给你戴，哦，你要摸摸车。我操，这么长，我还没弄过这么长的呢，我靠，我还没弄过这么长的。